嘉宾于女士，40岁，来自山东，高级月嫂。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结婚多少年？结婚10几年了。06年结的婚。生了几个孩子？1个。男孩女孩？男孩。多大？10岁。今天来干嘛呀？自从有了孩子以后，我的婆婆呀、公公、大姑姐经常到我们家来。完了之后呢，在我们夫妻2人之间，总是说一些我这不好那不好的事情，挑我的毛病。你给我说几件事儿吧，好不好？我做饭的时候，比如说，我做饭做多了呢，我的公公哈他不吃；我要做少了呢，他就说不够吃的。我炒菜的时候哈，我给买个鸡或买个鱼，我的公公就说什么呢？啊，你看你这么不会过日子。那菜做多了，夏天嘛，我怕吃了拉肚子，我就给倒了。他说：“你看你这么不会过，哪像咱们老家的人呀？”完了，我就给我对象说，给他爹说哈，把饭吃了，完了一拉了肚子，是不是？那花钱更多。我说你问问咱爹，对不对？今天饿不饿呀？饿呢，咱就多做一点；要不饿，咱少做一点，哪怕我少吃一点也可以。他说没说，我也不知道，反正我们总是挑。其实这个事儿呢，我都知道。也说了，因为我父亲毕竟70多岁了哈，上岁数的人嘛，就有时候就有点小孩脾气。你说他太多吧，他就觉得我对他不孝顺；你要说的少了吧，你说就这2个关系，就手心手背都是肉，我也没法过多。我觉得这都是小事，说你浪费就浪费呗，大不了就下次。你看，他还总是向着他爹说，你说我哪里做错了？还有我的婆婆也是，一明事来照顾我月子，2岁破了，上医院，我婆婆就说，哎呀别去，不让我去。完了我们就去了，去了后我婆婆就不高兴。其实之前呢，她来的时候，我做饭给我婆婆吃，洗衣服，我什么都不让我婆婆干，我还给她洗澡，给我婆婆洗头。可是我生孩子，她不但不去看，而且她还说我这些，因为我是剖腹产嘛，把我妈也接来了。我妈从我生孩子一直照顾我出院，我寻思我妈太累了，让我妈回家休息一下，对不对？可是他妈呢，拉着我妈说：“哎呀，大妹子，你看这电视多好看呀！”我妈说：“哎呀，我累了，我休息一下。”然后就开始就唠叨，说什么呢？你看你姑娘这么娇气，还在剖腹产花那么多的钱。俺大儿媳妇在那农村里，人家生孩子才花了多少钱，都是顺产，不跟你姑娘是那么娇气。你姑娘根本就不像是过日子那个人，就说我娇气，反正总而言之就说我不好。还有我出了院以后，我对象上班，那时候都晚上都10点多了。我说你做点饭吃呗，因为我在月子里剖腹产又不能动。我的婆婆说什么呢？一会儿我儿子就回来，让他给你做吧。我就很生气，我说你做一下呗，我说腾馒头也可以。他非要等着他儿子。完了，他那个电视晚上也看到那11、2点。白天也看，也不让我休息。完了，我跟我对象说了很多遍，可是我对象呢就说：“哎呀，他看呗，他喜欢看。”我说：“我毕竟是坐月子，可是他什么作用也起不到。”其实你看，我们家兄弟姐妹多，然后我呢，从小就是6、7岁就跟着我叔叔了，就很少和父母在一块儿。直到我高中毕业之后，我爸妈从外地搬到山东回来。我们才在一起，所以中间这个沟通啊，多多少少还是有一些不是那么直接。哎，你这么说，你爸和你妈在背后认可你媳妇儿不？不是太认可，因为他们希望我找一个就是那比较朴素点。我为了协调这个关系，我和父亲将近4年多都打冷战。为啥呀？我俩这个性格比较犯克，比较犯犟，反正。
我们俩最近这1、2年沟通很少，几乎不在一起。就是我们俩这个离婚都天天挂在嘴边，但是我们俩还都想挽回这个局面。然后他跟我沟通的时候，基本上我现在比较烦，不太爱听这些事。我觉得这都是些家庭。你觉得家长里短，很琐碎，很琐碎，很烦人，你知道吧？我也不知道这些小矛盾会积累到这么深。因为我儿子在我来的前天问我，他说要是你们俩离婚，我跟谁好啊？我就觉得一下子点醒我了。我就觉得我们有必要，你有什么委屈你说给我，我哪做的不对了啊？我看看我们能不能协调，能不能再。其实这委屈的全都知道，他知道他也不去做。我现在问你什么你就答我什么，好不好？结婚10几年来，对你先生的这个原生家庭，你很失望，没你想象那么好，是吗？是。在你的心目当中，那个家庭的人对你不是很接受，是还是不是？是。你跟你先生的关系，在你的心里面是很好的，是还是不是？以前是，现在不是。从什么时候开始，你跟你先生的关系不好了？也有4、5年了吧。那么4、5年前发生了什么？因为他有很多的朋友还有同学经常来我们家里，一住就10天半个月，他也不和我商量。你也知道都是男人嘛，我一个女人，他们经常出来进去不方便。我跟他说了很多遍，我说别带那些朋友来，有宾馆是带他们去宾馆吗？乡里的亲人来家里做客，影响了你们的生活，你觉得不好了，是吧？这是4、5年前你就有这个意识了，对吧？对。一直没改。后来就逐渐升级，从村里的同学朋友，一直到了现在的大姑姐。你认为这是不好的原因是吗？这些人如果都剔除，你们的生活会很好，是这意思吗？也不会，因为他的性，他现在和以前完全不一样，我俩根本没有交流的时间了。他现在和以前不一样在哪儿？以前我们在一起交流还很好，现在根本就不听我的一句话，什么事更是不跟我商量，自己想做什么就做什么，肆意妄为，心里没你，是这意思吧？对，还有更严重的没有说。你说。关键是他的朋友来给他借钱的时候，每次都200、300、300-400的借，我也不在乎。但是有一点，他借了他不还，更多一次借2000多，这都几年了，5、6年了，甚至更久，他也不还，而且也不提。前几天又来借钱，他还是借给人家。我说你别，他老是不听，想干嘛就干嘛。新朋友我都没见过，我也不认识，不知在哪里认识的，他就领回家里来了。所以其实大家看啊，都说什么婆媳关系难处，根本不是，就是夫妻关系出了问题。你想离婚吗？也不想。想好好过吗？想啊。真想好好过吗？他好吗？他不好哎。他不好，你跟他过什么呀？因为有孩子嘛。你们别拿孩子说事儿，10岁的孩子能问出这样的话，说明你们婚姻糟糕一塌糊涂。你们俩离婚了，我跟谁过呀？这2年来，你是做了月嫂对吧？对。为什么做月嫂？因为我也是为了。其实我们俩都在逃避对方，都在回避。就是其实说白了，你不愿意面对。我不是不愿面对，我最烦的就是他嘴上说嘴上和心不是一致的。你觉得你心口一致吗？对。你坚守这个婚姻的原因是？因为我的孩子嘛，我感觉作为一个孩子，我不想让他没有一个完整的家庭，我还想让孩子有一个完整的家庭，所以我坚持不离婚。真想跟他在一起吗？我希望一会儿老师们给你做分析的时候，你特别认真的听一听，一起进入新氧 APP 丘比特问卷。于姐，我来解决你们来到现场说的这几件事儿。第一，跟公婆的关系，公公婆婆其实只是农村的老年人一些固有的传统的思想跟你产生的矛盾，并不像你自己认为的
二个问题，第三个问题也是赵春老师说的，其实最重要的是你们夫妻之间出现了问题，心里面有结嘛，不能沟通嘛，什么原因？距离有了，美没了。你离家好几年，然后他现在又去做月嫂，孩子还不在家，每个礼拜只在家1天。对。那一家3口都不在家里待着，然后呢，家里被大姑姐占领，你说这日子怎么过？所以解决最根本的问题就是你们要重新的开始你们的婚姻生活，甚至是重新的好好去谈个恋爱。不要出去打工，这段时间就在家里，钱不是2天挣出来的。月嫂也是可以选择去做育儿嫂，比如说白天在雇主家上班，晚上可以回到家里，孩子接回来住，才10岁，住什么孝啊？在爸爸妈妈身边长大的孩子一定是最健康、最有活力的，对吗？一家3口好好的在自己的小窝里面过自己幸福的小日子，好不好？好。祝你们幸福，白头偕老，加油！好，谢谢左岩老师。来，没有公婆和他姐姐，你们早离婚了。为什么我这么说？因为他们是你宣泄情绪的发泄口。你把你所有的情绪都宣泄在你爹妈不好、你姐姐不好等等等等，宣泄在这些人身上，让你找到了理由和借口，才能够忍受、忍耐下去。你看不上他。而且我知道你为什么看不上他，因为他不像个男人嘛，他没有责任感嘛，他守不住你们的小家嘛，他没有办法照顾你、照顾孩子嘛，他没有办法维护你的名誉嘛，他连自己家的家门都守不住嘛。你觉得他现在根本不配做一个老公？你告诉我，你觉得他是不是这么想？我感觉是。你不是受气，你从来不是受气，你是有怨。受气和有怨是不同的，受气是长期的接受了攻击，有怨是你虽然在做很多的事情，但你怨气积累在了心中，你们生活从一开始就不美好。我个人认为，就是如果真的过不下去，离婚是可以的。对于孩子来说，孩子已经接受了，而且你们离婚，孩子不会没有爸爸的，也不会没有妈妈的，爸爸妈妈始终还在。但如果你们真的要在一起，我觉得是从一场旅行开始，去寻找一下能够让生活变得美好，能够忘记那些怨气的事情，就那么多。谢谢。好，谢谢陆琪老师。来，严老师。我倒是觉得先生，你才是那个不认可你这段婚姻、不认可他的那个人。你说你的爸妈、你的什么姐姐不认可他，他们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态度？难道暗地里、潜意识里，不是因为你纵容了他们吗？你有多认可这个女人啊？你的一言一行，虽然今天在场上话不多，你的哪句话在认可她？难道你不是始作俑者？天下哪个父母不希望自己的孩子有幸福的婚姻？天下哪个父母不会去爱自己孩子爱的人呢？所以你从心里就不认可他，而这个不认可是由于你不够自信，还是由于在这么长时间的夫妻生活中，你觉得自己无能为力去处理复杂的关系，去面对他？我不知道，但我今天看到的就是你对他不认可，而似乎女士对你的感情还比你更多一些。你刚才说了一句话，我听起来又难过又刺耳。你说你们经常把离婚挂在嘴上，但是因为来录制这次节目之前，儿子说了一句话把你点醒了。你说呢？我这个婚姻为了孩子我得挽回。我听起来很刺耳，因为其实这个女人她需要的是你们一家3口的家庭，需要是你对她的爱情，还有你对孩子的责任和爱心。你却把她撇了那么远，你直接告诉她说我现在不想和你离婚了，是因为我们儿子10岁了，儿子可怜。固然孩子可怜，他不可怜吗？你在把朋友把你自己的至亲至爱领回你们家的时候，你考虑过他的感受吗？你该享受的都享受了，我在朋友面前有面子，我在父母面前，你看我不说我媳妇儿，我孝顺，我在我姐姐面前，你随时来，我们家钥匙给你，凭什么呀？他们家7姑子8大姨老家人都来你们家，你受得了吗？所以你不要在这儿装好人了。我认为始作俑者是你。虽然女士你的喋喋不休，你的唠唠叨叨，我听着也挺烦的，但我觉得是这么久的不愉快沉淀下来的
他不够智慧，没有沟通更好的方法，而变成了如今这样让人又可怜又可气的模样。责任你更多。所以如果真的说我们爱孩子，首先一点是我们父母要相爱。如果你只是为了孩子而留在这个家里，孩子看到的是不相爱的父母，这个对他的伤害未必比你们分开的伤害更大。所以我认为你们现在要做的是重塑自我，去审视自己对待这段婚姻的感受，它值不值得。先生，你要想，这个已经结婚12年，如今你到处不认可的女人，你还能不能从你们的回忆也好，从你们的过往也好，从你们对未来的规划也好，能不能找到继续相守下去的点和决心？谢谢。好，谢谢严老师。来，涂老师。表面上说父母是被你们赶走的，朋友是被你们赶走的，接下来还要把最顽强、最坚持的那个大姑子赶走。其实这3群人都是被你们自己拖进来，任何一个人站在你们2个人中间，都会不好受。包括孩子，他把朋友请回家里来，也是希望能够形成一道天然的屏障。因为在这个家里面，如果只剩下你们2个人，是过不下去的，必须要有第3者的存在，来作为一个缓冲地带。这就是陆琪说的，如果没有这些第3者，你们可能矛盾早已经迸发到了顶点。其实真应该感谢大姑子，她好顽强，但凡是一个人都不愿意处在你们俩中间，但她居然坚强地坚持了下来。你有没有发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你所描述的故事当中所有的人物，乃至于今天在录制的现场，没有一个人喜欢你，是为什么呢？你也不是十恶不赦，你也没有做什么大奸大恶的事情，为什么大家就是不喜欢你？你真的要努力思考一下这个问题。我估摸着在生活当中你也是朋友不多的，人一般都是真实当中带点虚假，或者是虚假当中带点真实，因为人总是有瑕疵的，你再真实你也不可能完全纯粹，而一个完全虚伪的人总是需要一点真实来支撑别人对他的信任。但是最可怕的是一半对一半，一半真实一半虚伪。你明明想捍卫自己的家庭，但是你却不能慷慨激昂地把自己内心的诉求坚定地说出来。你明明对这个男生有看法，却害怕别人质疑自己是个挑剔的人，其实你就是个挑剔的人。他的父母不喜欢你，他的大姑子不喜欢你，你身边的人不喜欢你，就是你太喜欢挑挑拣拣，你不清楚在这段婚姻当中要的是什么。如果你很清楚我在这个婚姻当中我要的就是一个男人的老实本分，那么如果有我就留下，没有我就走了。其实他一开始也不是这么皮糙肉厚的，他彻底放弃了，因为跟你这样的人实在太难以对话。一样东西喜欢吃就是喜欢吃，不喜欢吃就扔掉。你呢，明明不喜欢吃，又装作还不错，但是吃起来又满面愁容，让人家感觉很不舒服。那你说下次我做了蛋炒饭，我倒是给你吃还是不给你吃呢？你太让人不知道该怎么对待你，哪些人是朋友，哪些人是敌人，哪些人对我好，哪些人对我不好，你并不清楚，所以你才会过得很纠结。你看，就你现在这个样子，也是让人看着很不开心的。既然你如此不认可这段婚姻，而且最重要的是，其实你自己也不认可你自己，你不喜欢你自己，对吧？你自己心里很清楚，你并不喜欢你自己。如果一个人自己都不能跟自己对话，自己都不能跟自己交朋友，你不可能跟别人交朋友，更不可能跟枕边人对话。你明白吗？所以你最需要想清楚的就是一句话，我刚才说的，周围的人为什么都不喜欢你？你把这事儿想清楚了，该离离，该存续存续。如果这事儿你都想不明白，你这辈子白活了。就这样。好，谢谢涂老师。今天老师们说的话，请一定记住，请一定记住。
不要把别人拉进你们的婚姻冲突里来。一定是解决你们俩之间的事情，包括孩子的问题。今儿听着确实，10岁的孩子你们就让他去住校了，下得了狠心。老师们今天主要只是把问题都挑破了，所以思考你们考虑，方法和主意你们要自己拿，好吧？来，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老婆，对不起啊。这些年积累了这么多小事儿，对你的压力太大，可能是我一再的退让和逃避，导致了我们今天这种局面。其实，大部分责任说起来还是在我。我希望通过这个节目，通过老师对我们这个感情的分析，让我们重新再认识到自己的不足和错误。那么我在这里呢，也向你郑重的表示，以后无论什么事我都会跟你商量，跟你征求你的意见，我们把这个家庭再重新稳固好，让我们的儿子能健康快乐的成长。我希望你把这些所有的纠结和过去都放下，我们重新开始。让现在咱的条件也不错了，是吧？这个车也有了，房子也挺好的。我说这个朋友处的也不错，我希望就是咱能把这个关系能长期稳定的维护下去。那么更多的可能就是你把这些事说出来了，你释怀了，我们能好好的走在一起。好了，谢谢两位，请回吧。来，请关门，来看这对夫妻的选择，请开门，请开门。我觉得他就是今天现场的一个表态，啊。对，其实这种我也知道，让他短时间改变和接受，可能他心理上还是有些接受不了。毕竟我们也是这么多年的夫妻，结婚12年，这只是结婚，我们从认识到现在是2000年，是18年了，经历了也太多。其实大部分的责任，其实可能真的是我的责任。怎么说呢？今天我也想借这个节目吧，也是通过老师对这个感情分析，我非常的认可，非常认同，因为说的确实，尤其这老师你说的真的说到我心里去了，说的特别对。其实他爱我比我爱他要多，这是实话。我之前呢，因为在他之前我也谈过恋爱，大学毕业那会儿说感情也是很好，因为后来我们俩结合在一起，是他的家庭认可，我的家庭确实是不支持的。但是我们今天能走到今天，也是当时也是我的一再坚持，是因为他感动了我。我们中间发生了太多的事儿，我们俩决定举行婚礼的时候，之前我得了一场大病，昏迷了将近1个月，是他在医院里30天，日夜的抱着我的头，就是直到我醒来。是他这件事对我的感触很深，就是我决定娶她，决定照顾她一辈子啊。所以说今天走到这种结果呢，也不是我想看到的，因为毕竟我儿子大了，孩子也很好，就是我希望更多的，你要爱他呢，还是从我自身上找原因，还是其实我爱他真的不够，真的没有做到一个男人应该做到的那份爱。你这样吧，如果你爱他，好好回去，重新过日子；如果你不爱他，你就告诉他说我不再爱你，也不要耽误他。其实我还是能把他挽回来了。其实隔阂只是没有捅破，就是没有，因为积怨太久没有说开，我又不太爱听他去诉说这些诉求，导致我们现在就是这种状态。你觉得这个状态，你是应该在这儿发表演讲、慷慨陈词，还是应该去追老婆？我应该去追她，是吧 ？OK， 谢谢老师，谢谢主任，谢谢。